香软玉骨盘，万千荣宠金木，恩重情。殿下，清风观的花最为有名，不如让臣女陪同殿下一起赏花。殿下注意到我了，这是他第一次正眼看我，就为了这一眼，我受再多苦都值得。只此一生，曾是长风万里的相逢。此花唤作美人叶，陪着的人不是懂自己的，也是白头。微笑女子，斗不过你们，可我要是到了阴曹地府，我看你们还躲得过吗？我要化为厉鬼，夜夜来找你们。选择哪还有退路？你放心，我不会让你孤单的，我会陪着你。